接下来看呢，大家看这个也是一样，壳逆上气，时时土浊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湿热的壳。好，也是壳逆上气，但是吐出来的痰呢是浓浊、黄浊，啊，很焦痰一样的，但坐不得眠，坐到那不能躺下去了。好，皂荚丸主之。过去民国初年的时候，这个鸦片东来，对吧？这个我们国人很多人吃这个抽鸦片，好，那抽了鸦片以后呢，肺里面的浓痰就很多。好，所以你抽烟呢也是会有浓痰，好，本人现在没有痰了，好，那以前的痰很多，好，就是皂荚丸。这个皂荚丸呢，皂荚是碱性的，所以说碱性的呢，它把皮刮掉治疏了以后，哈，跟做成丸变成皂荚丸，用红枣汤来吃，红枣能够把它皂荚跟胃酸分隔开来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吃皂荚就不会皂荚丸就不会产生胃里面很难过，是因为有红枣在这边。好，那你如果说把皂荚吃这个皂荚丸配合红枣汤，那只是去你的焦痰的咳嗽而已。好，焦痰的咳嗽，比如说这个人抽烟，或者是抽雪茄，好，抽大烟，好，都会。那如果说要戒烟，好，戒烟的话，你这个皂荚丸你没有办法放进去啊，因为已经做成丸了嘛，所以你必须要独立设计一个处方。好，这个也是一样，皂荚，好，3钱，好，红枣呢，好，10枚、12枚都没有关系。好，那加一点苦参下去，苦参呢，它的性是寒凉的，好，同时呢，它能够通利这个肚子里面，不管你们有虫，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；有热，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。所以苦参是很好用的。还有苦参呢，你苦参汤，你单味的苦参把它煮成这个汤药，你用外洗也可以。像女孩子阴部有发炎或者是有腐蚀的现象哈，都可以用苦参。好，然后呢加上黄芩，我一再跟诸位讲，寒泻的药。所以这个张仲景呢，你了解张仲景的他的处方的方向以后哈，你就会用黄芩，好，黄柏，好，三黄泻心汤，好，这个黄连，好，黄连。但是黄连因为比较苦啦，好，我用2钱，就3钱。这个药好，还加半夏、南星，因为你如果说皂荚把焦痰去掉了，那还有一些半夏、南星呢？为什么要加半夏、南星？还有一些余痰，好，把它通通清干净。所以我在处方的时候，把这个处方里面直接加了半夏跟南星进去，好，你可以用2钱，好，2钱。结果呢，这个药我吃了3天以后，哈，看到烟的一点胃口都没有。好，就烟盒摆在那边就不想抽，就一丢到现在。好，那丢了烟，我想不行会胖，对不对？开始注意了，一下让它瘦掉。好，就全世界烟丢掉戒烟以后还瘦的就是我。好，那秘诀是什么？要跟你们讲一下秘诀。好，我们在当地呢，最好心有好报。你今天住在上海，或者住在成都，或者住在佛罗里达都没有关系。不管你是春夏秋冬，当地产的水果，产的水果，你大量的吃，因为这个节气在这个时候产生的水果，而你就住在这个地方，是不是你要适应这个节气，它就会帮你自然去调整。那刚刚好，我那时候一戒烟的时候，我们邻居呢，那个种了很多那个葡萄柚的树，好，还有那个柳丁的树，正好在收成季节，那他就那太多啦，他就放在路边，好，5块钱美金一大袋，好，那我就看看同个厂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买一袋，是吧？葡萄柚买一袋，柳丁也买一袋，回去每天大吃。晚上的时候没事啊，在那个14平的在打了骂人，对不对？前面就放一大罐
葡萄柚跟柳丁的混合是一个吸管沙里面，一边吸一边打一边骂呀。好，结果呢收掉，好收掉，好，就这个想也想不到。好，这个是我烟戒掉，就靠这个。那皂荚丸呢是记得哈，是戒烟，你们家里面有人抽烟啊什么哈，通通可以用。